95后精致女生究竟有多懒？主打一个能不干就不干，钥匙是懒得插的，直接刷指纹进房间。哈经理是懒得喂的，自动出凉气，地是头喂，地是懒得擦的，吸尘器一键把灰尘全都包圆。毛巾是懒得晒的，毛巾架一键热烘，清清爽爽。就连贴身内内都不用自己洗了，直接丢给他。虽然我懒，但是他可是在努力干活，一点懒都不偷。他还是这种钻石花纹内桶，比传统的波纹内桶洗得更干净。洗衣液还可以自动定量投放，不要太贴心。像生理期还有专门的静姿模式，高温煮洗加上 UV 紫外线杀菌，可以很好的呵护咱们花园的健康。像我经常熬夜拍摄忘了时间，但它自带这种隔夜托管功能，会自动开启新风换气，第二天早上起来可以直接拿出来穿，摸上去依然软软的，暖乎乎的。最后，作为一个97年经济独立的女生，真的很想告诉姐妹们，在我面对很多家务劳动的时候，心中要有一个准则，就是老子不干了。所有机器能做的事情，千万都别来找我，我要把时间节省下来，拥抱科技，过好自己。